有一种做法哈，就是跟你报价。那第一个做法就是比较复杂的，就是做出来效果会比较好的哈，就是中间有加一个 ADC，就是类比数位转换的部分。那这个因为它的开发，它程式要写比较复杂，而且 ADC 这个部分要写程式，然后语音 IC 这边也要写程式，那就是比较担心说这个地方 ADC 这个地方还要买那个开发的套件，那个就更恐怖。那我现在厂商给我回复的价格，我现在就给你报价，就是第一套开发费用就是8500哦，然后开发时间大概1个月。之后就第一套之后，就是因为开发就是要写程式，然后程式写好了之后就不用再写了嘛。那第二套之后就是每套760，然后运费是60，这个都是不含税的。那它的优点就是声音比较有变化，就上次我跟你讲的，它可以假设说你把声音就是赛车的声音，把它切成10个部分，10段，好它就根据你那个握把的那个扳机扣的力量，就是位置，然后就播放不同的声音这个好处就是说声音比较有变化，会比较顺缺点就是单价高嘛，然后开发时间比较久，而且因为你们这个操作的这个握把有不同厂商嘛如果说你换成不同厂商的话，这个程式又要重写，因为不同厂商它对应的那个电压就会不一样，就差别在这样子而已。那另外一个是简易版的，简易版的就比较单纯那这是我自己想的，我应该是可以这样做，感觉应该是可以。那它只是它就不用那个 ADC， 就是不用那个类比数位转换的电路，它就是只要一个微动开关，这个就是微动开关。你要是不知道微动开关长什么样子，你去网络上搜寻，这个大概是这个样子然后微动开关有分大小，你可以去挑就适合你的那个操作握把的那个尺寸然后这个是一个铁片你扳机扣下去的时候就是你把它装的位置，就是说扳机扣下去还可以同时压到这一片铁片，这个铁片可以这样子压放它就单纯是 on off 这样子而已那我的想法是说，假设赛车的声音我们把它分成3段，当握把握下去的时候，我一开始刚握下去了，它的声音就播放那个就是引擎就是开始转速开始慢慢变快然后 B 这一段的声音就是到达稳定，就是赛车就固定在一个声音播放在 B 结束之后，假设你那个握把那个扳机一直按住的话，就一直播放 B 假设你就是扳机松开的时候，它就播放 C， 就是转速开始变慢的，就是播放 C 这一段音乐这一段声音就是大概是这样子，就是它有3种声音，就是一开始按的时候就播放 A 加 B 如果持续按着的话，它就一直持续播放 B 这个声音，然后当扳机那个操作握把的扳机放掉的时候，它就播放 C 这一段直到结束这个声音要去找声音好的声音档，然后再把它剪辑出来。这个试做这个比较快了，因为只要找到声音档就可以试做看看然后它这个比较简单，可是声音就是这3种变化而已3种就是这个是固定的，然后再来就是转速就开始变慢，就是声音就停了，到这里就停就大概这样子。那它这个第一套一样就是一样要写程式嘛，然后大概就是650第一套，然后开发时间大概1周第二套以后就是每套420运费一样60，都是不含税的它的优点就是便宜然后跟你的那个操作握把的那个厂牌没关系，你不同的厂牌反正都只要有扳机可以碰到这个微动开关就可以了。那声音就比较单纯，就3段我觉得3段应该是可以，因为你在玩游戏就是只要有音效就可以了，这个应该是还算可以接受然后微动开关我刚刚讲过，微动开关有分不同的尺寸，这个就是你可以，而且这个都是现成的，不用定做，这个你只要去找都找得到。然后
除了黑色的这个主体有分大小之外，然后铁片也有比较长的、比较短的，都有分。那你就是根据你扳机好不好握，你去找这个开关就 OK 了。而且这个开关很便宜，贵的30几块，便宜的贵的30、40块了啊，便宜的10几、20块都有。当然杂牌的更便宜。OK， 那你看看你自己决定怎样再跟我说。